昨中昼阳明山的小油坑发生火灾，因为附近无水源，天气阁真干燥，风阁真透。落尾是出动空勤总队的乌鹰直升机开5点钟才甲火拍花。目前怀疑讲可能是国家实验研究院的空气品质监测器导火烧起来。国建议嘛表示讲，因会配合调查，相关的设备嘛先暂停使用。 大火炭烧乌烟瘴天，8日中昼阳明山小油坑发生火灾，因为附近无水源，消防人员布水线困难。后续空勤总队阁出动乌鹰直升机挂水地拍火，用5点钟才甲火拍花。不过是烧掉50公顷的土地，目前初步研判是国家实验研究院的空气品质监测器导火，需要等消防单位调查才通确定。国建议是表示，这个监测器是用日头发电欠电，会当无受网络限制传送检测资料。目前已经暂停相关设备使用，以防类似事件搁发生。当然，我们一定是在全力配合整个消防单位的一些调查。当然，我们的内部一定还是会检视所有的一些设备了。当然会担心会不会未来再有类似可能的一些状况发生。当然，如果有未来真的是我们这边的责任，我们一定会承担所有的责任，我们绝对不会卸责。 8日救灾会较困难，除了较恶补水线、天气打扫、风透也是主要原因。气象署表示，这几天的天气拢真好，天无云，所以湿度正低，大约伫50%、60%左右。等到8月开始，水汽会渐渐变多。随着水汽逐渐增多，天气会比较不稳定。19号的话，锋面位于台湾北部海面；20号的话，锋面通过，所以天气会越不稳定。那19号之后呢，在 北部地区啊，还有中南部、中部的地区，还有南部山区，其他山区在中午过后下雨的几率都是比较高的。气象署表示，8月进前因为打扫好天，中南部受辐射冷却影响，要注意早暗温差会真大，高温会到30度左右，低温可能会落到16度，温差大约15度左右。8月过天气就会变较无稳定，中部以北、南部山区拢要注意会落雨。 记者张家嘅谢桂林台北报道。